中深夜的道路上，一辆微型电动二轮车坐着一男一女，突然间车身不断向右偏移，越来越靠近另一辆车，接着砰的一声不偏不倚撞上路旁的货车，两人当场重摔倒地。警消获报到场，女子躺在路中不断哭泣，男子则全身擦伤，裤子也破了，站在旁边抱头焦急走动，神色紧张。惊险车祸发生在高雄市中山二路上，两名约16岁的男女凌晨骑乘微型电动二轮车，双载没有戴安全帽，途中不慎自撞停放路边的货车，双双送医，待停顿访问。无男骑乘微电车违规，承载无女，两人均未戴安全帽，沿中山二路南向北直行，于上述案发时地无男右偏自撞停放路旁自小货车，所幸两人手脚擦挫伤送医治疗后没有大碍。初步了解，男子没有酒驾，只不过违规双载又没有戴安全帽，恐遭开罚。至于详细的车祸原因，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